中国驻法大使卢沙野在法国外交与联合国协会举办的研讨会上指出，台湾地区从来就不是一个国家，台独是割裂主权国家领土的违法行为，两岸分治状态是上世纪40年代中国内战遗留问题。卢大使认为，中国的内战还没有结束，台当局是中国的一个叛乱政权，我们随时有权将其驱逐并收回岛内治理权。不同于一些官方人物的外交辞令，卢大使这番话说的是直白易懂，在我们舆论场上产生了极为良好的反响，大家掌声一片。当然，也有一些人表现得气急败坏，特别是岛内那些分裂分子。而美西方媒体自是不用说了，以台湾省编辑为主的德国之声还给卢大使翻了一下旧账。2019年7月出任驻法国大使以来，卢沙野已多次因战狼言论引起西方震惊。统一后，我们要进行一次再教育。我相信到那时，台湾民众会再次支持统一，他们会再次变成爱国者。克里米亚一开始就是俄罗斯的，苏联时期赫鲁晓夫把克里米亚送给了乌克兰。大家觉得，无论是这一次还是以前的多次发言，卢大使说的难道不是事实吗？怎么事实就这么让一些人难以接受？让我们意外的是被很多人认为是岛内统派的国民党大佬蔡正元也被卢沙野一番话颇大方了，称恐吓言论无助于两岸靠近。我搜索了一下资料发现这不是蔡正元第一次批评卢沙野了。去年卢大使称，波罗的海三国在从苏联独立后没有在国际法上取得有效主权，引发舆论热议后，蔡正元的批评也十分的激烈。无论是在岛内还是在国民党内，虽然蔡正元都算比较正面的形象，而且也是我们和平统一可以借用的力量，但是他对卢沙野大使的批评我们绝不接受。卢大使无非点出了一个事实罢了，给那些长期装睡的人一个叫醒服务，再装睡就真的睡过去了。长期以来，我们对台湾地区的态度就是哄着他们，捧着他们，生怕他们不高兴，希望用这种办法能够感化他们，实现祖国的和平统一。这么做产生一个很糟糕的后果，便是让绝大多数台湾民众把大陆当成了钱包，一边从大陆大肆攫取利益，一边却对大陆嗤之以鼻，以为高人一等，却全然忘记了一个残酷的事实：如果大陆仿效美国的做法，基于实力地位出发，早就轻易碾压他们。蔡正元对卢大使的批评其实仔细分析也不太令人意外。蔡属于传统的国民党人，仍活在上世纪80年代国民党执政时期。那时候台当局把自己当成中国的一个割据政权，对继承中国的法统还有一丝幻想。而在民进党执政期间，台当局全然把自己当成一个与中国对等的政权，连继承中国的法统都不再感兴趣了。既然形势已经发生了变化，大陆的应对和措辞当然又有变化。叛乱政权用在民进党的台当局身上再恰当不过了。而这样的变化让认同一个中国的传统国民党人，比如蔡正元不适应，也就不难理解了。破镜难圆，覆水难收。在马英九执政时期，两岸围绕一个中国原则坐下来好好谈，大陆自是不会把台当局称作叛乱政权。但是两岸关系走到了今天，再想走回去已经没有可能了。我们只有可能基于现在的现实往前走，镇压叛乱，实现统一。这一点不会以沦为岛内少数派的蔡正元一类人高不高兴、乐不乐意为转移。两岸已经到了撕破脸的地步，台湾人高不高兴、乐不乐意也不关我们什么事儿。现在我们只要我以为，不要你以为。个人觉得卢沙野大使这样的观点，我们媒体应该尽快的传播出去。长期的和平宣传，不但让国际社会对两岸关系产生了错误认知，还麻醉了我们很多自己人，不愿谈武统，害怕谈武统。看看蔡正元就知道了，他还是被我们不少人推崇的统派，可完全跟不上国际和两岸形势的发展，不知今夕是何年。蔡英文上台之后大陆的绞索越勒越紧，动作越来越明显了，武统随时可能发生。岛内先知先觉者早就开始秀红旗了，一些人居然还不自知。我相信卢沙野大使的这番话也很难叫醒那些装睡的人，那就让他们继续睡吧。